跟你拄好，暖身完毕，我的沙包就来啊。你是要创啥啊？这刚真正对付你的姊妹啊？姊妹啊，我原本是真正足欢喜，阮爸找到失散多年的查某囝，我嘛足期待会感觉你培养好感情。也毋过我的期待，换来是你的欺骗、你的反背，还有伤害。也毋过我生气的，毋是你想要骗酒家的财产，是你明知影爸伊得着阿兹海默症，你竟然暗藏这个事实，耽误着爸伊上好的治疗时机。敢若是这点，我都无法度原谅你。永琪，是的啦，我真正知影我唔对啊，不过我安尼做拢是蔡玉龙逼我的啦。伊讲我若是无配合伊哦，伊就要互阮妈一世人关伫笼仔内呢。张环环，明明是你孝顺酒家一切，你竟然杀对我这来，好啊，大家做伙死啦！我真无爱咧，我阁有囡仔要照顾的呢，我只无爱亲像阮妈共款去互人管。可是囡仔若是想我时阵，搁来笼仔来跟我见面呢。而且伊大汉了后，一定会感觉我这妈妈都见笑的。我真无爱跟我妈行共款的路啦。你若无想要甲叶丽美共款，即摆只有一个办法，就是咱两个联合起来，甲拍后倒啦。毋过伊看起来足够歹的呢。你莫看伊像安尼，就惊好无？我就唔相信咱两个拍一个拍袂赢。好啊，看在咱是姊妹的份上，我就给你一摆机会。你若是我就过我这关，我就放恁走。高手就是高手，一出手就知影输赢啊！这是第一回合，第二回合就要开始啊！来，讲出去啊！哎。即马主角总算是拢到齐啊吼！你小心，你老实讲，是啥物人指使你陷害奶茶运动？是蔡玉茹逼我，伊讲我若是无乖乖听话，伊就互我死甲真歹看。敢真正是安尼？蔡玉茹，你这个查某真正好可恶的呢。虽然讲我嘛足讨厌奶茶，不过我袂用这种方式来甲伊陷害啊。恁两个拢甲我点叫，进前叫恁做代志，做甲遮尔邋遢，即摆出卖人真牛嘛！遮尔无担当，阁无义气，莫怪啦，做人小三还阁做歹人，做甲遮尔失败啦！若是会当做好人，啥物做歹人啊？阮哦，拢是去互你逼的啦。张环环，你阁真敢讲呢？毒品的代志是你指使的啦！你明明就是因为家己伤过贪心，想要甲酒家一切规划抛弃，佮送对我遮来，敢做唔敢当呢？哦，看那搞假货那有够刺激的咧啊！安尼袂歹呢，讲较济。若是有啥物问题，就趁即晚问。这个影片若是上传网络，点阅率一定破100万的。安尼哦。曾环环，这个物件你一定感觉真面色啊吼！这是伫个你甲永琪去过迄个空厝所找到。我希望你会当看到爸真挂念你这个查某囝，伊感觉对你着亏欠的份上。你老实讲，你是毋是用这个手铐来控制爸？我。
各位毋是用拳头问你，是用嘴问你，迄是看伫迄兄妹仔真分上，搁有你一届认错自首的机会。迄个你共款死啊硬脆皮，你根本毋是真心伫咧忏悔认错。你敢知影？迄个手扣扣的，若是爸的手，搁有爸的心，爸的健康，那有你扣甲嘴高高，你敢知？欢欢，就算你唔肯承认，我共款是会当摕这手铐去化验。这顶头绝对有你的 DNA 甲手铐。按过若真正要行到这步，恐惊咱兄妹仔情分，就到这为止。听说你咧绑票老主党的，讲啥？你喊我承认哦？你无听着周永成讲，你若唔承认，伊要甲手铐摕去鉴定的。到时阵你假曾经的代志别空，就啥物拢无，性格曾经为你保护掉，以后才有机会顶来啊！曾环环，这是蔡女士的教训，是不是要承认？搁要问伊哦？好啦，我承认，阮爸是我带走的啦。啊，毋过迄时阵哦，我敢若是希望讲身躯边有淡薄仔钱，安尼哦较有安全感嘛。我无想要对爸不利啊，我嘛毋知影我安尼做会影响到伊的病情啊。我真正知影我毋对啊啦，我罪该万死，请恁大家原谅我啦。安尼回去就够哦。你当然来跪落来回死你，安尼才有诚意啊！来，对镜头各讲一解。好啦，是我唔对，我对不起永成哥，对不起永琪，对不起阮爸。我真正知影我唔对啊，请恁大家原谅我。这个画面确实袂歹，较看大声的。叶小宝贝啊，你什么时阵报警啊？那今仔车什么才到？我是调到伊较晚的报警，安尼大家才有时间拍人骂人啊。若是警察来，咱啥物拢袂当做呢。莫怪人咧讲啦，某狗按着免出头，你何连这个想着你搞你啊？迄是当然啦，你使歹查某做遐尔啊济歹代志，当然一定要好教示一下。若是直接送去警察局，安尼就过容易好过啊。来啊来啊，你使个摆好，安尼我较好翕。这个影片就叫做《周家除三害》。等下啊，警察来的时阵哦，恁一个一个就上车，免赶，免着急，拢有位哦。来，看镜头。为今日开始，饭店会加强安全，若是有任何可疑的人物，我要报警，我要提告，我要告林志明。哎呦，林志明，我要告你就对了，我本来无想要插手啊，毋过我的老甜甜比林志明搁甲因兜100倍。你既然甲因两个吻唔着，我真正忍袂落去啊！你甲我看清楚，伫你的眼前的这个樱桃阿送是老甜甜，毋是林志明。全世界都嘛知影，林志明跟老甜甜，伊两个是相生啊，相生不能生到一模一样，搞得回想甲因斗哦。是你家己吻唔着人讲会拗，像你这种教袂乖的人啊，一定要好教是你正用的啦。我也是，我也是，我跟你讲哦，我即马是看在你是有心的人哦，无要甲你计较。你若是硬要逼我出手，到时阵你报到大囡仔出什么代志，我先有管哦。哦呦，叶小宝贝，叶小宝贝，人做的小姐讲有道理啦，拜托你即马大心大命，爱顾囡仔啦，啊，搁再讲啦，
伊头讲什么我拍走，这代志传开，敢嘛好过的哦？咱手放手放哎。你看，你是人家较讲道理，哪像你遮尔啊路啦？我啦，唔通讲啦！我来讲，这代志安怎处理啦？这代志吼，就安怎处理，安尼较安全啦。你这个，哇！讲这位小姐，你搁真够工，搁准备烧啊呢哦！安尼吼，我直接甲你直接啊红幕吼拍甲过嘅。你小宝贝，你讲好唔好？你敢放开啦？你敢放开？无我绝对去告你！哦。你做你去告啊！我看上回上是毋是咧豆豆啊顺入来白房的贼啊！我甲你讲啊，我是用心以的董事，我就要祝福这个爸哦，我啥物代志拢做会出来。你想我陪白卡安尼啊？哎呀呀呀！要做酒啊！好啦，元是宝贝啊，你安尼真正甲扒落手落着，是要安怎？我唔甘呢。等我看袂啊，等我一下。哇，这支啦，来，这支，你用看卖，看有顺手。哦，这真快呢！安尼拍。喂，可是你人。安尼。我知我唔对，我甲你回先，你帮我说，我敢不敢啊？姐，你小心你会惊哦！你讲唔赶紧讲哦，你就是肚皮疼啦。我是讲啥啦？只讲你会惊，你就第七。你讲唔赶紧讲？喂。我讲啊，要唔讲我真正唔知我要讲啥。你就老实讲啊！你阿无妈妈，我等下到底是要讲啥啦？哎，老公，咱敢真正还要问你问题哦？我都未开厝，我未问的，你就装入来好。我父唔就生气啦，讲你什么？你若是有报不白查到，我就把你的手讲滑断啊！